冻得邦邦硬的拇指小包子，底部焦焦脆脆，一口一个的小拇指包。好了，咱不是昨天发了一个备餐视频嘛？视频里边那个拇指小包子，好多姐妹有各种各样的问题，需不需要发面呀？做好了怎么储存？怎么吃啊？我这赶紧的又弄了点肉馅儿，我们今天来做一个详细版的，不用和面，不用发面，厨房小白的姐妹也都能做成。先来调馅儿，这个肉馅里加点姜末，加点盐、三香、鲜、生抽、老抽。蚝油，加一点我们泡好的这个葱姜大料水，少加点水，这样子的话包出来有汤汁儿，完了还更嫩。然后不需要加太多的葱姜水，这个小包子小，太多水了稀不好包。放上葱花，放个热油，少来点香油，搅一搅，把它搅拌均匀，这馅儿就好了。想和面的，咱就用温水和一个饺子面；不想和面的，咱就直接用这个买的饺子皮儿，比较简单省事儿。现成的这种饺子皮儿，它稍微有点厚，咱把它轻轻擀一下，擀的稍微薄一点，放上馅儿，就像包包子一样，给它包起来，一口一个的小拇指包。不会包包子的姐妹，咱就直接给它捏成一个大饺子，吃着都一个味儿。密封给它盖上，冻到冰箱里。咱们什么时候吃的时候直接拿出来做，煎一下、蒸一下都行。咱明天早上就吃拇指生煎包。早上好呀！一个冻好的小包子，冻得邦邦硬的拇指小包子，多的这一部分咱给它装到密封保鲜袋里，密封上，冻冰箱里。咱们什么时候吃的时候直接做，老方便了。再给喷点油，冻好的这个小包子不用解冻，直接搁锅里煎。15克的面粉加上250克的清水，给它调一个面汁儿。喜欢吃冰花的就调这个面汁儿，或者说直接加清水也行。把底部先给它煎的这样微微有点焦黄定型，倒上我们调好的这个面汁，盖上盖儿，小火慢慢收干水分，再收干，底部煎的这样焦焦黄黄的就可以了。表面再撒上点葱花芝麻，煎好的底部是一个焦焦脆脆的大焦疙瘩，一口一个的小拇指包。好了，这个焦焦脆脆的冰花可好吃了。来上一碗我昨天晚上预约好的豆浆。早餐10几分钟就好了。好对呀，嘎嘣嘎嘣的，好吃。